各位亲们，大家好，我是吴振，欢迎回到我们的《浮生若梦：北欧之行》的第2集，应该会是第2集吧？应该啦。其实我现在毛片已经拍得太多，我有点搞不清楚现在是要怎么使用这些毛片了。总之呢，各位有看到后面这个雪景吧？没错，我们现在人在瑞典的首都斯德哥尔摩。那现在外面的气温是零下8度哦，体感温度说是-12度左右。哇，可以看得到吗？空气中这个白白的一点一点的，那不是特效哦。是真的下雪了，各位，我们终于来到真的有雪的国家了。我们之前看过的雪哦，是像合欢山那种的，那个比较像是有点像是冰霜那种感觉。但这一次，各位，货真价实的，地上就是厚厚一层的雪。哇，这是非常的令人兴奋啊！这辈子第一次看到雪。那根据我朋友描述呢，第一次看雪会很兴奋，但是接下来你就会觉得很烦。好，我们就来看看这是不是真的。至少目前我还是很兴奋的啦。总之呢，我们今天早上才刚刚从冰岛飞过来斯德哥尔摩。那我们现在呢，我们要去准备吃午餐，嘿嘿，我们就来看看我们这几天会有什么样的体验吧。Go go！来到了斯德哥尔摩的一个地铁站哦，他们的地铁据说是举世闻名的，因为一般地铁给人的印象就是非常的急促，非常的匆忙，但是这边的地铁呢，却把文化、人文气息带入了。那么这边每一个地铁站哦，都有请专门的艺术家，然后整体的塑造出这个文化的感觉，所以是相当特别的。那我们等一下就进去参观一下。那因为等一下就是搭地铁哦，所以我是算是轻装下来的。那我现在空手摸一下这个，哇，等一下太冰了，太冰了！哇，各位，这个地铁跟我之前搭过的台北地铁、东京地铁真的是差很多哎，它里面完全没有那种人来人往的那种拥挤感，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恬静、一种文化的气息，真的是。好奇妙的一个地方哦！这次我们瑞典的行程哦排的有点少，我基本上只有在这边有点是转运而已。因为我们在这边跑了几个行程了之后，晚上就要去搭船了。觉得以后应该有机会再安排来瑞典一次啊，然后在这边待比较长的时间这样子。哇，各位，现在这里是斯德哥尔摩的沉船博物馆。你们现在眼前的这艘船呢，是333年前的沉船，它被打捞上来之后就一直保留在这边。这个是它原来应该要有的样子。你看上面还有水手在那边跑。哇，那各位可能会觉得好奇哦，不就是艘沉船嘛？这种东西不是在那个游乐园里面也可以看得到吗？没有。这艘只能够保持的这么完整，是非常非常罕见的状况。因为那个年代的这种木质的沉船沉到水里面去了之后，就会被各种微生物还有海洋的生物开始侵蚀，然后很快就会烂得不成形。但是呢，这艘船刚好沉在这个海水跟淡水交界的地方，那边微生物就比较不活跃，所以呢，它就可以非常幸运的被保留到我们把它打捞上来。我们刚刚听了我们的导游在讲解这艘船的历史，发现。原来这不只是就是一艘船而已，这是它承载了整个瑞典的一个文化、民族信念跟它整个的价值观。这让我举个例子哦，这艘船当时候是被寄托于全国的希望的，它是打造整个地中海最强大的一艘战舰，所以当时国王下了这个命令，那工匠在那边打，就完全没有把安全考量进去，就是它要大，然后要快，要火力要强，结果它出航了半小时就沉没了。但是呢，沉没了之后。他们没有一个人遭到追责，国王直接勇于承认错误，这是我的责任。哇，这个真的是非常的不简单哎！这个如果是自己来自由行的话，还不会知道这些故事。哇，真的是要有时候还是要请导游的。OK， 好，我们看下一个景点。哇，各位可以看到这个雪从天上这样子缓缓的飘过来吗？你要不要来高歌一曲？天哪！哇，
对，虽然说我们的相机可能没办法拍出那种雪花迎着脸这样子一直飘下来的感觉，但是走在这个街道上，你抬头往上看的时候，这个雪花就一片一片的这样一直落在你脸上，那落上去的瞬间就冰一下，然后立刻就消融掉，真的是超级浪漫。哇，各位，我以后交女朋友，我一定要带她来一次。啊，各位，这里是斯德哥尔摩的王宫，然后对面是瑞典的议会。哇塞，这个景哇，差点撞上去。各位，我们下次再来。哇，各位，我们到达了，这一艘就是我们今晚要搭乘的游轮。我们要搭乘这艘游轮渡过内海到芬兰去。然后我刚刚下车，我就看到这个美景。哇塞！哇！哎，好，我们要赶快，准备去搭船了。开太久了。哦，各位，我们要来解人生成就了，耶！人生第一次搭邮轮，叮！哦，立刻就有圣诞老人了，哇哦，酷！哇，各位进来之后，你不说这里是船，还以为是那种什么百货公司里面的这个商店街，好夸张哦！哦，人类真会玩。来，我们看一下我们房间。我们4点半要吃晚餐哦。这个要怎么用？来插进去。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房间。哦，不是啊，怎么只有一张？哦 ，No way！ 哦，天哪，另一张床是要这样子拉下来的。洋葱，我们今天要挤爆了。啊，那看完了起居空间，我们来看一下卫浴空间。哎呦，哇！小巧可爱，该有的都有。我觉得以船上的生活来说，这样子已经很舒服了，这已经是那种套房的感觉了。OK， 好，那我们稍微休息一下下，我们准备出去外面吃晚餐，然后去逛一下这套船。哇，各位，你看这里是船尾啊，你看这个水，你们应该看不太到，轰隆隆隆的。旁边有艘小船，哇，很舒服这里感觉超舒服的，天寒地冻的。我们刚刚从后面走到侧面的旁边的这个甲板，这边的积雪也是超厚的。然后对岸呢，那边应该还是瑞典。那我们现在就要通过波罗的海前往芬兰。哇，各位，哇，真的是有够冷这种天气，难怪杰克跟罗斯掉下去一下就冻死了。哇，你看那个大雪这样子纷飞，这样子，这样子飘，陷进去了。阿弟直接躲进去了。我决定加1，洋葱决定加1了。哇，全部卢米尼耶！哇，各位，我们现在已经吃完晚餐，然后还去看了这个游轮上的一个秀感觉超奇幻好像真的是身处那种百老汇一样，然后在上面音乐剧在那边跳，这是一个非常奇幻的夜晚了。然后现在明明才9点半而已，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已经累死了，都已经全部都瘫在地上。对，有可能是因为我们刚刚还有去运动。那总之呢，大家都累了，那我就是非常好奇。虽然说刚刚有去后面的甲板看过，但是我就是很想要到最上面最顶楼的甲板去看看。所以呢，我们现在来到了顶楼。冲安啦！不是各位，不是我忽然觉得我的装备不太够。有没有看到隔着这个玻璃暴风雪？对啊，那个风是我们在电影里面才有看到的那种暴风雪等级的风你确定你这样子够吗？冲啊！我们捡到石头布，然后说脱光走出去。我来 ，Go！ 哇塞！哇！
一下，哦，那个风，那个我在北极吗？哦，哎，这真的有种北极的感觉，哎。那个雪打的，那个雪会直接从那个眼睛里面这样灌进来。美国那个遇难片。对，我现在晕难了啊！天哪，哎，真的超像，你看，这个上面的这个雪超厚一层，哦，直接踏进去了。有飞机救我！哎，你看，哎。哇塞，你要打架吗？这个就是洋葱要的冰剑嘛。虽然说水的生态变化是大家从小都知道的事情，但是真的要身处于这种雪中，你才会知道，原来雪也是水。你看，我现在全身已经湿了。你看我的手好痛哦。哎，不是这边这甲板还有这甲板还有这个游乐设施是怎样？这太低了吧？来 ，Lady first，Lady first。Are you okay, Rose? No. 好，那以上就是北欧行第2集的内容啦啊！因为玩得太嗨了，没有拍到结尾啊，那么我们就下一集芬兰再见喽，